今天大家能来，我感到很欣慰。现在上海滩有人向我潘某宣战，你们都知道这事儿吗？潘四爷，是谁那么大胆？是青浦的黄老四。黄老四，他不是死了吗？是啊，黄老四是死了，可是他的三个儿子已经杀到了上海滩，把我的儿子耀武打成重伤，现在就躺在医院里。潘四爷，他们真是胆大包天，您把他们哥仨做了不就完了吗？四爷，该怎么做你就吩咐吧。今天请大家来，就是希望你们给我留点神，无论在哪碰见这弟兄三个，就给我抓住送来，抓不住活的就给我打死。云飞，要不等你伤好了再回去吧。那怎么行，万一大哥二哥杀了潘老四，你不就得嫁给他们，那就来不及了。你不说这事儿不成吗？而且我都说过社会承诺了，我担心你出事儿啊。放心吧，在江湖上也混了十几年了，等我找着大哥二哥，只要他们没杀了潘老四，你就等我的好消息。你说这大哥怎么一点消息都没有啊？他会不会出事儿了？我也担心，大哥要真出什么事儿，我非跟潘老四拼了。你要这么说，我就非跟你去不可了。不行啊，要是大哥二哥回来了，看见你跟我都不在，他以为咱俩私奔了，他不得追杀我？你真讨厌。我爱你，答应我，等着我回来。我要你为我活着回来。慢点，这边走，来，这边请。来，三楼，三楼右手。好的，好的。开水马上就送到。嗯。推开窗就是黄浦江。好的，好的。老板，您怎么来了？到处都在抓你吗？抓我你紧张？我是来找老大老二的。我原以为老大被潘四爷给抓了，结果老二到潘公馆救人，把潘公子打了个半死。老二现在人呢？跑了，在潘公馆杀出一条血路，被个黄包车拉走了。老大现在在哪？这我哪知道啊？你先给我开间房。哟，少爷，这实在是不安全，风声太紧。您就饶了我吧。看你瞎这样，你不是老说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吗？你就不怕我从河东走到河西啊？不是，少爷，我这儿实在是保不住您的安全。再说，万一出了什么娄子，我这不是还得做生意吗？反正我也没地儿去，就住这儿。开房子去。秦小姐，吃饭了。我不饿，你们吃吧。秦小姐，有事儿？大掌柜的临走的时候吩咐过，让秦小姐最好别在外面多露面。多谢你提醒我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
哟，啊，吴老板，啊，二叔回来了，哎，啊，三掌柜的走了，嗯，去哪儿了？秦小姐知道，我没敢多问。那秦小姐呢？她在楼上卧室里。三掌柜的走了之后，秦小姐情绪一直不太好，连饭都不想吃。她还……你们可回来了？老三去哪儿了？他去上海找你们了。老三这个人机灵又聪明，应该不会出什么事儿。你们该去把他找回来。上海这么大，找个人实在是太难了。前天碰到老二，完全是巧合。大哥，刚才吴老板说，傍晚来了几个形迹可疑的人，让咱们小心一点。我看，咱们该换。咱们应该赶紧回上海滩找老三，他在那儿会有危险。这老三偏偏这个时候去上海滩，咱们还是赶紧回上海滩吧。那不等于自投罗网了吗？他怕老四既然敢把手伸那么长，就料定我们不敢轻易回上海，我们只好利用他现在的心理，再亮的灯也会有影子，这叫灯下黑。我看，咱们直接回上海最安全了。如果老三回来怎么办？那就把联络办法告诉吴老板，等他回来再去找咱们不就行了吗？你今天别走了，住下来吧。你不怕出事儿？潘老四的儿子被打伤了，他这两天是不会过来的。你就在这儿安心住几天吧。你怎么不说话啊？哎呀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不爱我了？不爱你，咱冒那么大的危险来看你。我是爱你爱得发疯了，你难道看不出来？不能再这样了，
你怎么了？我不想再这样。小雨，你是不是真心爱我？你还感受不到我的真心吗？我天天都想着你能来，天天都盼着见到你。我一想起你跟潘老四在一起，我就难受。我一想起不能随时见到你，我就痛苦。小雨，我们私奔吧。啊，吴老板，告辞。告辞。告辞。三位多保重，请。干什么呢？我把东西都收拾好了。你不说咱们俩是私奔吗？你太可爱了。可我们不能这样就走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昨天你又没喝多少酒。你别急，坐下。你是潘老四的女人，潘老四在上海滩是什么样人物，你应该知道。咱们这么就走，迟早会被他抓住，栽了荷花。什么是栽荷花啊？把人拿麻袋装起来扔进黄浦江。那咱们怎么办呢？办法倒是有一个。Thank you.
乱糟糟的，怎么住啊？当年咱们替人拎箱子住那狗窝，还不如这儿呢。哎，老二，啊，你呀，出去买点碗筷和被褥什么的，我和秦小姐把这屋子给收拾收拾。好吧。不用了，你们俩还是先去找老三吧，这儿我一个人收拾就行。也行，走。大头，他妈！有老三消息吗？我们到旅馆找他，他旅馆去过，但老板说现在外面风声太紧，就没让他住。那怎么办呀？他会上哪儿去呢？你别急，晚上我跟大哥再出去找找。我跟你们去。你去干什么？现在外面又危险又乱，再说老三去的地儿都是乌七八糟的地方，你还是别去了。啊，段小玉病的是不是很厉害呀？你们为什么不找大夫给他看看？他说只要见到你就没事了。知道了，先去吧。四爷，不知有一句话该说不该说。有事儿当然要讲。记住，沉住气，千万别紧张。你只要把潘老四领到这儿来，其他的事情我来做。等事情办妥以后，你到楼下去喊保镖，就说有刺客。过一段时间，风平浪静了，我们就可以在一起。别紧张，用不着紧张。深呼吸。哎。快快快快快！
闪开！你们都他妈的是吃干饭的，盗走的肥肉就这么溜走了？我不都跟你们说过吗？活的抓不住，给我打死！你别的枪是干什么用的？那他妈不是烧火棍！你都晓得了吧？一群港督哎！我们是想在街上杀了他，四爷，可是他让洋人巡捕给带走了，是不是阴租界的？是。你马上去趟巡捕房，找一下刘探长，就说我说的，把抓的人给送过来。是。哎。那个小骚货呢？押在户屋，听候四爷发落。认识时间不长，我只知道他是苏州人，是做米行生意的。他姓什么？叫什么？他叫什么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他姓苏。还有呢？其他的我真的不知道，四爷。你看在以往的情分上，你饶我一命吧，啊，四爷。我不但饶你一命。我还会成全你，四爷。等我把他从巡捕房接回来，我送你们上花轿，好吗？我晚到了一会儿。巡捕房的人说，他只是砸坏了店铺的玻璃，赔了钱就把人放了。下面的人正在查找。我就不信他跑那么快，你们一定要给我找到他，斩草除根。要不我潘某在这世上就没安宁日子。四爷，那个段小玉怎么处置？按老规矩，栽荷花。嗯。哎，大哥，等等我。小姐，嗯，我觉着你还是不去为好，我一个人去就行。我是去找人。又不是去杀人，干嘛不能去啊？我觉得你去不大合适。有什么不合适的？你到底去什么地方？南澡堂。兴许。老三是不是常来这种地方？不常来。你在这儿等我，哪儿也别去，我一会儿就下来。哎呀，我们快上二楼了。哎，先生，我看你自己带了位姑娘，
你是不是想在这儿过夜呀？哎，告诉你啊，我们这儿的房子不出租。我不租房子，我来这儿找人。来这儿的都是找人的。你想找哪位小姐？不找小姐，我找一位朋友。那门口那姑娘呢？哦，那个是我一妹妹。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来找你妹夫啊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，我还是自己找吧。哎，你回来！哎，等等，别跟着我。哎呀，好久不见了！哎呀，我说想死你了！来来来，这么长时间也不来看我，干嘛？我忘了。哎呀，你快出去，这没你要找的人，快出去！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哎，小姐啊，今天陪大爷玩玩啊，行不行？陪大爷玩玩。哎，你。你怎么这么多事儿啊？哎呀！现在来什么吧，同志们，同志们，来什么吧。大哥，老三是不是挺花的？这美人跟黄浦江，有点可惜。活该，谁让他犯了戒了？能留个全尸，那就不错了。大哥，卖到窑子里，最少是20个大洋。这事要让四爷知道，那会咱俩都扔江里去了。咱俩不说，谁知道？给他卖到下九流的窑子里，那种地方，四爷这辈子都去不了啊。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呀。好好好
到处找你了，等我再回到小镇，秦小姐失踪了，米店也被烧了，吴老板也死了。吴老板死了，这潘老四也太狠了。吴老板的死一定是咱们连累的，秦小姐也是凶多吉少。你还想着人秦小姐？你把人家往镇子上一放，你一个人就走了。秦小姐跟你们在一起。走，咱们现在回家去。回家？哪儿啊？八仙桥的里洞，走吧。你找回来，别哭了，都这么大人了，我跟你说过，我不会有事。俩人有点意思了，滴水之恩，涌泉相报。老三毕竟救过他一命，这说明秦小姐还是重感情的。来，巡捕房怎么说来着？巡捕房说我是扰乱治安，要罚我200块钱。我当时身上也没钱，而且枪也扔了，没办法，就把那块表给了他。那块表还是当年老掌柜给我的，我还真有点舍不得。嗨，你就当是老掌柜救了你一命，你要是在巡捕房耽搁久了，潘老四的人一到，你还就回不来了。我根本就没进巡捕房，我把表一给那俩英国巡捕，他们当时就把我放了。算你命大，老三，有的时候你也太冒失。你知道这巡捕房跟潘老四什么关系吗？他们可是串通一气的。来。魏三儿安全回来，干杯！干了啊！大哥，吴老板这账也得算到潘老四头上，那潘老四是非杀不可。哎，老二，明天一早啊，你去趟江北，买些火力猛的武器回来。这回啊，咱们非得跟潘老四拼了。行，大哥，明儿我就去。来，三儿，啊，为干掉潘老四，干了这杯。来。